们叫 Daddy。他第一次叫 Daddy， 第一次。点点宝宝突如其来的惊喜，让夫妻俩瞬间融化。经常分享育儿日常的赵小乔，在今年迎来第一个与女儿的母亲节。这是第一个妈咪拥有你的母亲节。那每天跟你弄在一起就好了。嗯，都没有问我母亲节要什么。母亲节你是要我们全家平安健康啊？你怎么知道？一定要的啊。你有打算母亲节送我什么吗？嗯，没有。算了。爸太了解我了，他知道我什么都不要。不行，你要表示一下，你过来。母亲节快乐！你抱抱一下，谢谢。一、三、四、五、六、七。太慢，那你跳出他逻辑了啦。哦，要有个 tempo 是不是？好，来，一、一、三、四、五、六、七。耶、yeah。我们叫 Daddy， 他第一次叫 Daddy， 第一次，太好了，有录到。我觉得录 vlog 真的最大的好处就是我们会记录好多我们平常不会突然录到的东西。你看那一瞬间就没有了。对，真的。孩子，母亲节快乐！母亲节快乐！母亲节快乐！今天我们走的是小花花洋装，可爱吗？然后我今天配它，所以我也穿蓝色的。耶、yeah, ，我的母亲节！ Yeah, 你看我的 wallpaper。哇，今天你妹跟你撒娇成这样。其实，在更久之前，我应该是最后一名。姑丈啊，姑姑啊，奶奶啊，你啊，都在那个，我是最后一个。哇，人家靠在你胸膛哎。哎呦喂啊！来，躺一个，给点面子，躺一个，躺一个，躺一个，不要再拍了，躺一个。真的很开心，而且吃到美食更开心。而且你今天有吃到宝宝粥，还有石斑鱼，对吗，爸爸？欢迎母亲节，我们都要一起过，好吧，好吧，爸爸。你以前也跟刘乾这样讲，他现在母亲节不想跟你过。我也没有跟他讲话、啊。他刚刚攻击奶奶又进两遍，他都没有进。他跟奶奶讲了两次母亲节快乐。你看刘，你看，哥哥没有诚意，对不对？你要指我啊，不礼貌。好了，跟牛泉碰一下杯，这样。母亲节快乐！突然就很有感触，记得我前两年母亲节很哭啊。那时候泉泉写母亲节卡片给我，哭得那么惨，其实是因为做试管失败了，所以特别特别难过。现在再看回去，就会觉得那都是过程，哇，真的觉得很幸福。那我们下拜拜。